好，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美国的总统拜登日前来签署着国防授权法，要求美国的国民兵要甲台湾加强合作。即摆佫传出讲，咱要来加入着亲像国民警卫队的就伙伴专案，要来参加美国的军事训练。目前是以加入着夏威夷这州为第一选择，咁真正有影咧。国防部是回应讲，这个执行的层面，双方爱佫来讨论。 派兄弟落车教官伫边仔话，这是美国国民兵的集训。听讲台美推动国民兵就伙伴的专案，和台湾参加联合军事训练。双方都必须就这些执行的方式、内容等等，进一步的一些讨论。而细节的部分，我们就不便多做评论。这对台美的安全伙伴的关系提升是有长足的进步，我们乐见这样的发展。美国国民兵是美军后备的部队之一，用的武器未输部队，各州的就伙伴的专案会使甲友好国家的双边正规的部队合作。听讲，咱依照双边甲后备模式，甲美方进行交流。管理的过程，还有课程的设计，我想是非常值得我们参考的，对于我们的后备事务的改革会有正面的意义。 咱国伫美国陆克空军基地训练的 F-16战斗机中队，时常甲国民兵空中加油机联合演练，未来将会伫夏威夷合作。优点是因为距离台湾相对的飞行时间比较短，其他西岸包括华盛顿州、加州，都是有可能我们会选择合作的对象。如果说是在美国本土西岸的话，那训练场会更为开阔，有助于我们各类就是兵科兵种的那个参与的训练。 去年底启用的全面防卫动员署，嘛将伫9月份派人去美军太平洋陆军司令部、甲夏威夷国民兵司令部，宣布国民兵训练甲后勤的准备，注意未来咱国后备动员的参考。